三公子包世荣来到赵家坟，这是迈出血馆第一次断案，对他来说也是一种锻炼。包世荣跟三叔学的，对待罪犯和告状打官司的是望闻问切，先相面看看他的五官貌相，看看他的神色。他一看这赵二爷赵国礼举止斯文，是读书的人，长得方脸膛，浓眉毛，小眼睛，肉乎乎的鼻子，厚嘴唇，人长得不难看，身子骨挺结实，看这样身体健壮啊。再看五官跟眼神也没什么两样，这就说明此人城府很深。我说赵国礼小人在，听说你是个举人，很好啊。我是读书之人，家父在日，家里头有点底，所以供我读书，我才高中举人。那么我问你点事儿啊，这只是询问谈心，并非过堂。小人明白。死者赵国忠是你亲哥哥，是我亲胞兄，你们是一母所生吗？一点不差，一父一母所生。那么你哥哥据我所知身体也比较好，怎么突然之间半夜犯病就死了呢？有人感觉到死得很蹊跷，你能否对本官说明原因？可以，大人容禀。家兄啊，别的嗜好没有，就是爱喝点酒，有时候喝酒喝多了呢，他心口就疼痛。昨天晚上到家不到3更天也差不多少，喝的是酩酊大醉呀。进屋还张罗着要喝酒，我把他扶到床上，我看出他醉来了，我说别喝了，他打着闹着非要喝不可，你说怎么办呢？为了叫他安睡，我给他倒了一小口酒，顶多也就是一小杯吧，喝完他就躺下了。哪知道他就说浑身上下不舒服，我就给他找药，药也找出来，还没等喝呢，他就不能动了，最后惨叫一声，绝气身亡。从进屋到身亡，你估摸多长时间？不到半个时辰，死得太惨了。那么你哥哥有什么病你知道吗？我哥就是心口疼，我说他死于心疼病。心疼病恐怕不能成立吧？要不就是中风而亡。总而言之是一种疾病。你是第一目击人，你都在现场，我在现场。还有谁？还有我嫂子。这一犯病，我嫂子床前床后服侍着，就我们2个人从始至终都在当场。好。荒郊路上无老少啊，人这一生保不齐什么时候就出事儿，你说是吗？大人说的是。退在一旁。来呀，请夫人韩氏。时间不大，韩氏过来了，赶紧跪倒参拜大人。包世荣让他站起来，也给他相面。一看这女人21、22岁，22、23岁的样子，个儿不小，长得细溜溜的，倒也有几分姿色，可能是害臊羞愧，低着头，脸脖子通红，多多少少发现他有点瑟瑟发抖，那一声劲儿突突突突突突突，
这不奇怪，不是说做了亏心事了就哆嗦，也可能见官害怕，有点紧张。你是韩氏，郑氏，家是哪儿的人？也是余杭县的。哦，你跟你丈夫赵国忠成亲几年了？我们成亲能有3年了。可有子女？没有。为这事我们还挺发愁，曾经东庙烧香，西庙许愿，到如今也没有孩子。你丈夫临危之时是什么样的表情啊？你可在当场？一开始都是二叔张罗着，后来我听着声音不对劲儿，赶紧从内宅跑出来，到那时候人恐怕就不行了。你说他是怎么死的？死的好像是心口疼。你怎知他心口疼？我们成亲这3年来，他喝完酒经常心口疼，发作起来要死要活的，十分吓人。那无病不死人，肯定是心口疼死的。据二叔说，他是死于中风，你一口咬定是心口疼，怎么对不上茬啊？这韩氏一听，张口结舌，他正这时候，二爷赵国礼插话：“大人，我嫂子年轻，对医道不太精通，的确是死于中风，不是什么心口疼。”马上这韩氏接上话茬了：“对，那就是中风。”鲍世荣察言观色，看着他们叔嫂一问一答，配合的非常默契。好吧，还是那句话，无病不死人呐。有人举发赵国忠死的不明不白，本官受理了此案，故此请你们来进行询问，你们不介意吧？赵国礼马上施礼：“大人怎么能介意呢？您是官，您是父母官，您问什么都是应该的，只是小人有下情回禀，此人告状可以，不能够妄告不实啊！国家明文规定，要诬陷好人，他得反做呀。我想请问大人，什么人妄告不实？他太没有天理良心了。我们家摊了丧事了，本来逆势缠身都抖了不清，他这不是火中泼油，这不给人添腻味吗？求大人明察。本官自有主张，今天到这儿看看，无非是例行公事而已。好吧，还有件事本官想问一问。据我所知，你们是赵家寨头一个首富，有的是钱。家兄突然亡故，你一不准吊唁，二不超度，匆忙入殓就下葬，是何道理呢？难道不引起人们的怀疑吗？回大人，小人有下情回禀。是家兄猝然一死，我们心慌意乱，我觉着这是天报啊，好像是老天的惩罚，背不住做了什么亏心事，是我大哥得了这个结果。那么现在天气虽然不是太热，可也不凉快，尸体保留不住啊，不如及早入土为安，对大家都方便。故此呢，我才决定没有吊唁，也没超度。哦，原来如此。也罢，询问宣告结束，你们可以回家了。多谢大人，多谢大人。还有，这个案子并未结束啊，
因此你们回家之后随时听候传讯。是。乡亲们，大家都散散吧，来啊，打道回衙。这一回衙不要紧，三爷赵国强失望到底了。赵国强心说，来的时候兴师动众，又带着仵作、土作、差官，又到坟地，我认为这必然开棺验尸啊，怎么都没动啊？就问了问话就拉倒了。虽然说案子没结束，可今儿事儿结束了，我这官儿怎么合计的？因此他跟着这个轿子往前紧跑了2步，来到包世荣轿前。大人留步，大人留步，小人有下情回禀。轿子并没停，包世荣隔着这窗子跟他说，赵国强，赶紧回家，随时听候传讯，本官自有道理，不必多说，不必张扬，下去吧。我这喝山，轿子走了。三爷是满腹的狐疑，不知道官儿怎么想的。回家里听信儿吧，不说他，说包世荣人抬轿起回到知府衙门，换了便装，是落座吃茶，低头不语，心里盘算这个案子。包兴从外边进来了，那么有人的时候是奴仆，没人的时候朋友。包兴拉把椅子往包世荣前面一坐，我说三爷，你对这案子怎么看呢？肯定此案蹊跷，老大赵国忠死的不明白，是遭人陷害，不过我们的证据还不足，不能下结论，此案有待继续调查。说的对，我也这么看的。我看那个老二赵国礼鬼头蛤蟆眼的，别看他表面上斯文镇定，某一个眼神，小小一个动作，我观察着他心里就有鬼，他是勉强装镇定。至于那个小女子韩氏，心里更有鬼，我发现他直哆嗦。尤其在死因方面，两个人说的就矛盾，一个说心口疼，一个说中风而亡，最后俩人口径一致，都说中风而死。当面两个人就串通了一切了，我在旁边听得清清的。正所谓砍的不如炫的圆呐，因为突然传唤他二人，他事先没有想到统一口供，因此才出现了矛盾，露出蛛丝马迹，才供我们破案呢。包大哥，换换衣服，咱也出去溜达一圈，再对此案进行深入调查。这就对了，包的人当初就这样，事情就怕认真，只要认上真，就没有破不了的奇案。我这就去准备。书说简短，主仆二人换了便装，包世荣依然像个教书先生，包兴像个买卖人，钱搭子一背，从后门离开了知府衙门。到哪儿？到余杭县管辖的地界，在东关一带溜达。这余杭县也够热闹的，虽然说不像这城里边那么繁华，但这地方三街六市应有尽有啊，叫卖声不绝于耳，饭馆是一家挨着一家。他们溜达来溜达去，一无所获，没有人议论这件事情。也累了也渴了，一看旁边有座茶馆，到这儿歇歇腿吧。主仆二人走进茶馆，客人不多，把窗户有张闲桌，两人坐下了，要了壶水，4个小吃碟，黑瓜子白瓜子花生糖块，在这品着茶，谁也不说话，寻思这个案子，这就不在其位不谋其政啊。
你像你接手这个案子，你负责得到底，得动脑筋。包世荣心里一直盘算着，像过电影一样，这脑子就不闲着。你别看脑子不闲着，眼睛也没闲着。他这个眼睛啊，就往街上看，突然发现在街对面有一个主，手里头抱着个包，这包是个长条形的，看那样分量也不轻。东瞅瞅西瞧瞧，那个眼光就一直没离开包世荣。包世荣没进茶馆前就发现他了，发现这人40来岁，贼眉鼠眼，盯着我们干什么？别看他在街对面，眼睛还盯着包世荣和包兴。包世荣就知道这里头有事儿，让包兴一个人先喝着。他从茶馆出来了，过了横街，来到这个主近前。老兄，一向可好？彼此。我说老兄，你老盯着我干什么呢？难道有什么事儿吗？哎呦，您眼睛真毒，您看见了。这么窄个街道，行人也不是说太多的，我能看不见吗？你有事儿吗？这主听完了，笑着点了点头。我这位少爷，看您就是个有钱的人，你们家过的一定非常殷实。我这手里有点东西，不知道你喜欢不喜欢。说这话一指那长条的包。包世荣说，你包的是什么呢？我得看看喜欢不喜欢。包您满意。这主往左右看看，没人，把身子背过去，后背冲着街道，脸儿呢对着墙，把这包解开了。您看看。包世荣用眼一看呢，闹了半天是1尺4寸高一尊玉佛。这个玉佛呀，光滑如镜，连一点瑕疵都没有，一块整玉雕刻的，而且雕刻的非常精细呀，真是好东西。包世荣说，能否我仔细看看？行啊，您看看，别摔了就行。包世荣接过来一看，真有分量，它玉石的，前看后看左看右看，是一尊玉观音。你看观音菩萨从古来就受人尊重，这玉观音漂亮，实在是罕见的珍品。他一看这菩萨的底座，就那须弥座下边有印，印是什么文呢？不是汉文。要不说包世荣博学多才呀，对外文也懂。他一看是宁夏文，仔细辨认看清了，天浩3年，下边有小戳贡品。天浩就是宁夏国王赵元昊的年号，贡品是宁夏国给大宋朝进贡的贡品。据史书上记载，3帝真宗在位的时候，宁夏王元昊曾经会见过3帝真宗，据说带了一批贡品，具体是什么不清楚，肯定有这尊玉佛。他再打量打量面前这个汉子，看那样穿着一般，他们家干嘛的？他们家怎么有贡品呢？所谓的贡品得皇宫内院的东西，如果他们家当大官的，直接能接触皇上，皇上高兴了给一些赏赐，这玩意儿不奇怪。但是看这个样子不像，他心里狐疑，脸上没带出来，看了半天用布又包上了。老兄，你究竟是什么意思？没说的，我一看您就是外地人。老实说，我就住到附近，经常在这街上溜达。要是外地人一来，不用说话我就看出来了。我发现您穿的戴的也是个有钱的人，
旁人买不起。我呢，想把玉佛卖给阁下。哦，好眼力，你要多少钱？您给多少钱吧。哎呀，那不是喧宾夺主了吧？你是卖家，你开个价。我开这么办吧，您给20两，20两银子买这玉佛呀。这玉佛无价之宝，要的太低了。这一句话，包世荣就知道他整个是个外行。行，20两不多，我买了。哎，你看怎么样？我看对了人了吧？我现在急等钱用，我还不赊账，您把钱赏下来，玉佛给您可以。不过我买是买，我得问清楚，你这玉佛哪儿来的？是家传的，是在什么人手上买过来的？哎呀，家传的。我爷爷那辈儿在京里就当过官儿，到我父亲那辈儿败家了，到我这就更完了。反正打我记事，这玉佛就在我们家里供着，我也说不出来是怎么得到手的，是吗？这样吧，我现在就给你拿钱啊。他左翻右翻，翻了半天，翻出来10来两银子。出门在外没想买玉佛，钱带的不多，这么办吧，这你先拿着，你抱着玉佛，你跟我取钱去。我住的离这儿也不远，到那块儿一点不少你的。哎，行，我等着。包世荣把他安顿好了，转身回到茶馆。包兴伸着个脖子正看呢，离着远听不见他们说什么。等包世荣回来，包兴就问：少爷，什么事儿？你买什么？嘿嘿，有好事儿，你甭问了，回衙门就知道了。走，把此人带回衙门。就这么连哄带骗到了知府衙门了。包世荣和包兴叫他在衙门门前等着，他们两个从后门进了衙门，然后更换官服，在书房里头叫差人把卖玉佛的这个主叫进来了。卖玉佛这主有点傻眼，怎么进了衙门了？大堂二堂都没去，到了书房，他进来就发愣了，一看面前这不买玉佛那个主吗？看这样这是官啊，腿肚子有点转筋。喂，我不卖了，我跪下，跪下了。认识我是谁吗？刚才见过，闹了半天，您是知府大人？对，一点不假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姓朱啊，我叫朱二。朱二，我且问你，这玉佛究竟从哪儿来的？你说是你们家祖传的，我不相信。你说你祖上是当官的，当什么官？哪里来的贡品？这明明记载的是天浩3年的珍品，怎么会落到你手上？若不如实讲来，免得皮肉受苦。